好，同学，我们看这一题，底的长度要大于零，然后面积呢是这个样子，意思是说我们要从这两个式子里面来去得到我们的答案。他要问 x 的最小的整数是多少？底长，我们先画一个三角形，先画一个三角形，插入。图案，先画一个三角形哈，三角形，三角形，这是多画的。三角形的底是2x+5，2x+5要大于零，所以2x大于-5 ，x 要大于2/-5，这是条件一，这里写完了啊。底层高除以二，2x+5，这是底，乘以高除以二，大于，这个地方只有大于没有等于，大于36。八的这个地方可以先约分啊，然后这里可以约掉九，九是36。好，所以说呢，会变成2x+5会大于九。那么2x 会大于4，约掉2，所以呢 x 要大于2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题目，并且画一个竖线。你要是程度好，你可以直接看到也可以。那么我们这里看，这里有一个2，然后这里呢有一个负的2/5。好，那么 x 就在于2，在这里，这里也是 x 要大于二 ，x 要大于二。那么他问你啊，它最小的整数是多少？这里是空心，空心的意思就是不包含二。比二大的最小的整数是三，所以我们这里答案写三。